来，今天来换这个刹车 ，Brando 紫色的。前面忘记拍影片了，这是我已经拆下来的尸体。这已经可以说是已经没有了啦，对吧？很明显的看到，之前是用那个粉红色的，这次我买了个紫色的来试试，等装上去再来看看吧。现在换完啦，应该照得到吧？哎，对，紫色的，手感方面也还 OK， 到时候再上路测试一下就知道了。好，就这样，简短快速的换完。